接着我们要按摩，以它正中线脊椎为主，那从头部的之前讲的百会穴，然后从百会穴一直按哦，按到这个头后头部的地方哦，沿着它的后颈部一路往下按，你会开始摸到好像颗粒骨头一节凹一节凸的这种状态，那是它脊椎骨哈、哦，我们就细细的以拨揉的方式哈、哦，来回拨揉的方式去拨它这个脊椎骨。奉献的哈，像这是他骨头在这里，哦，我就这样拨。脊椎呢，以人类来讲是督脉的哈，诸阳之会，就是属于阳气聚集的地方。哦，一样，从头百会穴。哦，按摩的原则是从头按到哈。脚了哈，用这种顺流的方式来按。啊，为什么叫顺流？因为它的毛发是这样顺流的长哈。通常这种按法会比较舒服。你反方向按的话，你自己可以试看看啦，但是看个人操作习惯。我习惯是从头往后按。好，脊椎按好之后，再来比较重要，我们要按到这个脊椎的旁边哈，两侧。那这边的话，我们先按它的右侧。这边的话，你就一样百会过来之后呢，从它的后头的地方哈，后颈部，你可以用拇指或食指看个人。我是这样摸，像我这里摸到节点就咕噜咕噜的感觉哈，你就慢慢拨，把它拨开。这对他们的这个颈部啊、后侧这个身体代谢跟运动机能会有不错的一个帮助。以人类来讲，这个就靠近我们的膀胱经系统哈。全身的代谢系统跟这条经络有密切的关系。我现在不是按脊椎正中央哦，我脊椎假设中指的话，我现在以食指为主，是按脊椎旁边哈，这算膀胱经的系统。那膀胱经在经络上有两条路径啊，一条是脊椎旁开哈，一寸半，啊，大定义它宠物它体型小，你概略取得一根食指宽就可以了哈。那另外一个是旁开啊，三寸四指腹，那是比较大路径。这个你宠物因为肢体跟我们人类差很多，你就取两指腹，一指腹当膀胱经第一侧线，脊椎旁开。那脊椎旁开两指腹当膀胱经第二侧线来这样按摩。啊，沿着这个路径去找哪里有颗粒感，像我摸到这里有一点点颗粒感。那若以经络来看呢，这部分呢是跟这个哈、哦，跟这个胃俞穴有关了。身体你其实不会太难找哈、哦，像它这个大概肢体的中央分之一的地带，就对应到身体就是跟胃俞穴大致上有点关联，可能跟这饮食啦，比较有影响，因为它是流浪狗了哈、哦，就是附近社区就没有人收养的。他还在附近山里面跑来跑去，那有时候他晚上会蹲在我门口哦，因为今天大寒很冷，我就开门让他进来，哦，因为他流浪狗，所以他饮食是不正常，不可能正常哦，因为没有固定喂食哦，没有固定喂食，所以饮食不正常，所以在喂一些这边我就有摸到节点了哦，所以刚刚我喂他吃东西很快就吃完了，像现在已经快半夜11点了。他胃口还是很好，哦，可见有可能是有两三天没吃了哈、哦。像这种有一餐没一餐的这个胃穴哦，我们就可以干这一段哦，有些人就把它释放，把它揉开。哦，一样一段一段找。那如果狗狗或是猫的话，它年纪大的话，它这个髋关节会退化比较快。哦，那我们就也是要顺便给它按摩一下，当然你可以直接再连到。这个下肢部分按摩会更好了哦。那像，我们楼上哈、哦、有邻居，我听他讲，他以前狗狗髋关节给医生就是开刀就花了10几万，他最后那只狗还是没有活太久，也是走了。所以这个有一部分狗跟人是差不多，当你的脚不太能走的时候，这代表你的气不足了哈、哦，所以还是要重视。好，第一射线呢是。这个脊椎旁开一食指，我们刚按完了，现在我们来旁开
两指腹了，哦，这边开始，就等整个膀胱经哦，有两条主要侧线，我们要给它按开。那你如果食指不好操作，你改成拇指就可以哈。那记住我讲，不要太大力，然后你摸到骨头哈，肋骨它的肋骨一条条，那一样，你去找它那个看有没有节点的地方哈，去揉开它。好，就简单，先介绍到这。